你敢相信吗？很久以前，金星上可能有过生命。在八大行星中，金星距离地球最近，它们的大小和质量都相差无几，也被当成地球的姐妹星。但是地球上的生命在蓬勃发展，而金星上的环境却死气沉沉。它有一个浓厚的大气层，其中超过 96% 都是二氧化碳，每天都在下着腐蚀性极强的酸雨。其地表平均气温高达465度，是八大行星中温室效应最强的一个，简直堪称太阳系的地狱。这里的云层由浓硫酸组成，最大厚度可达30公里。而更恐怖的是，金星云层的风速能达到350千米每小时，比地球最大的12级飓风还要强3倍。云层中还充满单次持续15分钟的可怕闪电，大气压更是超过了地球上的90倍，在这里能多活一秒都是奇迹。但是你知道吗？金星曾经也和地球一样充满生机。科学研究发现，金星可能被水覆盖了30亿年，那时它的温度在宜居的20到50度。2020年9月15日，科学家还在金星的大气层检测到了磷化氢，这表明金星曾经可能存在过生命。就在7亿年前，金星遭受了一场灭顶之灾，无数岩浆从地表喷出，释放出大量二氧化碳，引发恐怖的温室效应，地表的水很快蒸发，生命随之消失殆尽。这带给了我们深深的反思，如果地球温室效应持续加剧，或许未来我们的家园会沦为下一个金星。